在我把普通的精装房改造成梦中情屋后，我对浴室的飘窗下手了。看了网上几个改造案例，感觉都不是很实用。当我放上一个置物架，并且安装上了喜欢很久的内衣洗衣机，再加上一些装饰和生活用品，直接在浴室给我的小吉 XC Pro 内衣机完美安家。洗完澡后直接洗内衣，真的很方便，就算生理期留下的痕迹，也能选择合适的清洗模式。趁它在洗的时候，出门拿个快递，处理一下工作。睡觉前，内衣就已经烘干了，烘干的毛巾和衣服都香香软软，幸福感就是把家里每一个角落都布置得好看又实用。